孩子半夜老是咳不停，小孩难受，大人担心，全家人都睡不好。明明没有过敏或感冒，究竟孩子夜咳不止是怎么回事？通常我们带孩子去看医生的时候，肯定是会被问孩子什么时候咳嗽的多。如果是晚上咳嗽的严重，这是过敏性气管炎的特征之一。夜间咳嗽让很多父母担忧，咳嗽影响睡眠晚，严重的时候还可能咳嗽到呕吐。常常这种情况要持续一段时间，把一家人弄得神经紧张。要如何控制过敏性咳嗽？很多妈妈会观察到，孩子白天很好，而到晚上就又开始咳嗽的不停了，这是为什么呢？我们先来找原因。原因一，环境变化诱因。过敏字面意思就是过度的敏感，过敏孩子的气管对周边环境变化极其敏感，只要有环境变动，就会分泌粘液作为反应。像是晚上睡觉的时候温度下降、湿度改变或者空气太干燥。还有一点比较重要的是尘螨增多，不同区域的父母要根据自己地区的气候调整室内的环境，这样可以减缓孩子的夜咳，甚至不咳嗽。原因二，生理时钟记忆。科学家发现，在人体很多的器官，包括肝脏、肠胃道、心脏等，也都有类似生理时钟的机制。所以每天规律的作息与睡眠，其实对我们整个身体的运作而言还是很有帮助的。对于过敏的气管来说，每当夜晚降临，我们的咳嗽基因就会还是活跃。这个时候父母要懂得给孩子做保养，准备一些抗过敏的药物，就能让生理时钟延迟。这也就是抗过敏药每天只需要一次的原因。父母要注意自己孩子周遭的环境，房间要多通风，要勤晒被子，来减少孩子过敏的几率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